3600的黄杨2年什么都没干，价格却只剩一半。面对市场变化，唯有造型来对抗内卷。今天准备了半斤铝线，把这个黄杨干出个样子来。鉴于难度太大，需要你的点赞鼓励、关注支持。黄杨枝条脆，造型难度大，用更粗1号的铝线可以降低断枝的风险，牵引拉伸也能避免断枝。黄杨前面2次的修剪造型麻烦一些，等定型后靠修剪就能升值。都说现在市场不好，我觉得不全对。让价的都是很普通的素材，好的造型永远不怕市场变化。因为一颗庄养多少年还是一颗庄，庄本来就不值钱，人工成本加资源加运气而已。原来新庄能卖出熟庄的价格，熟庄能卖出成品的价格，成品能卖出精品的价格。原因还是信息差，现在信息越来越透明，打开直播间谁卖多少一目了然。所以不是价格跌了，而是现在的价格才是本来该有的样子。盆景本就该靠造型赚钱，靠品种靠个头大卖高价的时代已经过去了。麻烦前几年买了很多品种的朋友来说说你到底亏了多少吧，也好让我心里平衡一点。造型不到位，养护不到位才是我们最大的敌人。不造型只是跌价，死了就直接清零。这种常年不换盆的树基本上是1年不如1年，要是继续偷懒不换盆，再过2年就直接换树了。这样的造型你觉得再养2年我能不能回本了呢？记得点赞关注，我是李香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今天3个庄要画图设计，第1个和第3个设计难度最大，点赞收藏备用吧。第1颗金蛋子，第2颗黄芦，第3颗还是金蛋子，3个庄的设计你更喜欢哪一个呢？感谢点赞关注，我是李香露，我们明天再见。可以炒了吃的金雀花你应该了解过，但你一定不知道金雀花有多好养。3年前种的这一棵，除了浇水根本没管理，更别说施肥。但是人家每年都开花，看看杂草就知道，草都刚死过几次，它一样活得好好的。根系过于发达，我怀疑剪条根都能长出一棵树来。金雀盆景我没见过，就跟着感觉走吧。先把过渡处理一下，它愈合能力很强，以后会变成马眼。造型怎么简单怎么来了，主要靠修剪成型。枝条太直太长，以后也不想打弯，飘枝的角度也偷个懒，随便拉一下就行。脱枝剪狠一点，这样剪明年开花就会更集中一些。这个飘枝看起来一点精神都没有，强迫症的驱使下，还是上一根铝线固定大飘。看看这种根，简直肆无忌惮。为了防止长杂草，我想到了一个办法，用巨大的颗粒土铺个面，透气好浇水，还能防杂草。我觉得比铺青苔要好很多。明年花期应该可以基本成型了。好了，关注李香露，一起学种树，我们明天再见。好，这一颗庄我们拆开看看到底是什么样子的。很大的一颗，应该是颗金蛋子。每次去取包裹，驿站的人一看就知道是我的包裹，因为只有我们家会有这种奇特的包裹，奇形怪状的包裹基本都是我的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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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有点难搞啊，这个怕得加钱哦。啊，我以为是死的一个洞了，你看，哎，肯定是活的，不然不会动。生命体征很明显啊，他想跑，因为这种树看到我气场这一方面，我卡的还是比较死的，就给它立起来。那立起来的话，就要把这个给它干掉，要把下面这一坨给它去掉，它才立得起来。刚刚有人说怎么杀都不好看，这个是小看怎么了？又不敢锯了，再锯把它杀到另外一边，搞到那么大一坨下来。刚刚是这样的，现在到这样了，是不是再这样？再这样的话就得把这个角杀掉，还可以再立起来一点点，就得杀这里了。先做一下找平工作，再削掉它2公分。里面有虫啊，不行，这种庄要杀虫得加钱，所以这种成活率啊是有问题的。有虫的不是加钱不加钱的问题，这里有虫，这个下面也有虫，血液循环停止了以后呢，虫就开始吃，就它就容易死。80，这个面这个肌肉感还是可以的。角度不对就重新出。啊，没有虫，有一半碳化。摘这颗的话，
土得要100块。哎呀，这种桩我是喜欢栽，就是怕废土啊，废锯子，要不把它放倒吧。咱们这个身高也是长成了灌木的身高啊，这个要乔木的身高再来栽这个。哦，省力。锯子呢就要腿功好。等一下，锯子腿法很重要啊。哦，有戏啊，洗吧。这是由中日韩一起合作的一颗大桩啊，这是背面啊，这里还得挖掉这一块，不行。上完桩就伸直了吧？这一面才是它的观赏面，就定这一面了，定桩了。这个地方还要给它来一刀，这个地方凸起的地方。我们裁桩是不收钱的，只收寄养费，做造型也是不收钱的。现在正式收徒呢，好多徒弟呢也希望能学点技术，跟着我们一起帮咱们广大的爱好者杀桩，寄养一下桩，我觉得也挺好的。因为毕竟好多朋友像这种呢得下地，如果没有太多的地，没有太多的管理的话，你买回去哪怕你拿花盆栽，你栽个5年6年，它也不会成材。像这种桩的话，我估计他买的就是1-2千块钱，然后我们把它养出来呢，栽个5、6年，这种桩可以卖个大几千，然后有的甚至做起了这个买卖，专门收桩，让我们来寄养，我们不就形成了一个合作了吗？我们的寄养还可以再做寄售。这个，哎呀，杀不杀再说吧，我围起来。如果以后能出2根须根下来，也是可以的。先不要锯掉，这个锯掉，像这里空了一点点，我留着吧。这个桩杀好以后，我们下地，按我的预期得要5年的时间。5年的时间，如果这里出一个小毛细根，任何一个地方出1条毛细根，栽5年，根就有那么粗了，该不该杀？小根容易发根，容易发根的你都杀掉，那你是不是把希望都灭掉了？帮我们的朋友杀的一颗桩，杀的到底怎么样？是增值了还是贬值了？大家可以打在屏幕上。这样的三角梅我们应该怎么去裁剪呢？首先在买桩的时候，我们心里要看到一个线条。那我看到什么线条呢？我就看到了这个，上来转弯，看到了这个线条。其他的我没看上，我就看中了这个8方根加上这个线条上来啊，它就有一定的变化。那所以现在我们先把根盘根盘太长了，把它剪掉，以后是要上浅盆的啊，根盘还不错，把它切平了。以后才有机会上浅盆，才能上大雅之堂，做成这个8方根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刚刚说了，我们的枝条已经想好了，他要的是哪一个枝条，留下主干变化就可以了，其他的不能要。三角梅呢，愈合能力是比较强的，不怕它伤口多，就怕它线条不流畅，所以提前把这个挖好。这个树皮有点厚，愈合好，水分足，但是它怕冻。你看这些枝条都不对，那不对没关系，它现在只是个孩子，给它切掉以后，马眼包起来，人工桩它也会变得很苍老了。中间这个地栽应该是有2年左右吧，像这种应该是地栽2年左右的桩，还是值得栽的。地栽2年卖70、80块，这个利润还是不错的。要提前打个弯就好了。扦插的时候都扦插带弯的就好了，以后长出来价格还会更好一点。切掉这个枝条也不要，其实我买的就这个东西，只有这里有芽点，先给它留一下，预防退枝。看到下面有个芽点，一定要看好芽点，不然它会不发芽的啊。这里我留了2个芽，这边一个芽，这边一个芽啊，它发芽就会顺着芽点这边发起来，这个做出来会很快，不需要担心它以后长得不好。这样的一颗金蛋子怎么去做造型呢？值不值得养？怎么去做造型？我们来仔细认真的看一看，觉得值得养的打个1啊，觉得不值得的打个不值得。只要你会做造型，这个小桩还是相当不错了。现在这种桩非常的便宜啊，市场上尤其是嫁接桩，可能30、50都能买到啊。但是买到30、50的桩，你们会不会做造型啊？不会做造型就有点尴尬了。如果会做造型，哎呀，这种桩有多少买多少啊！这种桩我太喜欢了。好，那么我们看到这样的一颗桩，首先不看根的情况下，它的舍利杠是不错的，但出枝角度变化不是特别好，别管它，先看根，越往下根角还越粗了，有个小根坨坨还不错，还不错。哎呀，长了一个我不希望看到的东西，这里横出来一只脚，刨着中间横出来一只脚，剪也不是，不剪也不是，对吧？但是在我这里没有什么是不是，必须剪啊，因为这是一颗原生母桩啊。如果大家有功夫的话，这颗是可以去做一个扦插，
这种根苗成活率是非常非常的高了，直接剪一刀把它栽进去，未来这棵也可以成为一棵木桩，可以送给我们的粉丝团10级的朋友，长了发芽长壮了才会送给大家。好，我们看到这个根盘上面几乎没有根，为什么没有根呢？它的根全部集中在下面。大家思考一下啊，主要是它是细沙，细沙的话它就是含水量太重。你看这棵树长得很瘦，栽了4、5年了都长不好，就是因为土的问题，土太细了，就选择颗粒土栽树，一定不会错啊，哪里都可以省，土不能省，不一定说是省钱啊，大家有条件的筛一筛啊，把细颗粒粉末给它尽量排除掉，尽量选择大颗粒啊，2毫米以上的颗粒栽出来效果会更好一些。中规中矩，用沙来种特别好活，但是不见得根系会特别好，也不算差，比田园土要好啊，沙比田园土要好，就算是工地上那个建筑材料的沙，用水淘一淘洗一洗来栽，也能栽得很好的啊，只要是颗粒土。首先我们根做好了，现在下一步来做过渡，这里到这里突然变细了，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里2个枝条是重叠起来的，上面是没有用的，它也不可能长得起来的，把过渡修出来，过渡修出来，你看一下子就没有缩着脖子的感觉了啊，就出来了啊。从根到干到造型，那造型是最后一步，但是我们要先找它的重心。那现在整个树干的重心是已经找到了，这个用5毫米的铝线，树枝可能就是8毫米1公分左右，1公分不到，这个太直，你不上铝线你是做不了的。那现在到底要留哪一个枝条呢？说实话，我现在不知道，也没有必要知道。我现在要做的是先把直的先给它拿弯，做到我力所能及的弯度以后，再来决定枝条的去留，这个是不可能做下来了，所以要把它剪掉。刚刚有朋友说出枝留枝不好，依据是什么呢？刚刚都还没有调整枝条的角度，你怎么知道它不好呢？到现在开始才真正的进入我们调整枝条的步骤，之前呢都是在调整主干，那现在开始修剪枝条，就留这3个枝条得了。你看像我们的铝线上下做好保护，它想扭断是比较难的。要严格的按照这个方法去做的话，想要把它做断是不太容易的。这些不用做了，修剪就完了。好，朋友们，现在50块的桩经过制作，现在至少做到100块的样子。我们再养1年能变成200，然后再养1年变300，问题不大，因为金蛋子原生母挂上果，卖到个300多啊，成熟一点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如果大家想学的朋友，继续点好关注。乱糟糟的榆树看着就心烦，必须打整一下。榆树的根生长快速，非常适合做提根，但也有个缺点，就是根太软。其实我和你一样，什么都不怕，就怕软。因为这棵树本来做淋水非常好看的，太软没办法，只能换招式了。先刨土看根，从状态上来说还是很不错的，只是这凌乱的枝条多少有些让我抓狂。我不是怕它乱，我怕的是我一旦开始剪就停不下来了。既然这么难做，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。再三决定给它上悬崖盆。我很想问他，在上这个盆之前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一旦上了悬崖盆，原来的角度将全盘清理，从前的一切将与你无关。这套舍身取义的连招，你愿意接招吗？当然他没有回答，不回答就是默认了，那就下手吧。既然是舍身取义，舍的是枝干，取的是意境，一切打破意境的枝条都要去掉，包括以后新长出的每一个芽都要为意境献身，就连每一条根的方向线条都要进行调整。剪成这样，是剪光了枝条，还是剪出了希望呢？还有剪下来的老枝条可以扦插生根，盆景修剪只在取舍之间。看完你敢剪了吗？来挑战一下8月份嫁接金蛋子。3年前朋友送给我的大型渣渣桩，用来学嫁接，接了4刀车厘子果，结果只活了1颗，一个偷懒错过了最适合嫁接的3月和6月。有人说8月份嫁接根本不会活，敢不敢赌一把？要是不活，我生吃金蛋子；要是活了，来评论区我给你发扦插苗。昆明四季如春，我还怕它不会活吗？但凡事不能太绝对，还是要留条后路。一个枝条我嫁接了2个芽，嫁接不用学，根本没难度，树皮对齐，多接几次，成活率就会越来越高。只要做好保湿，伤口不要遇到水，很容易活。之前的嫁接没有活，只是因为没套袋。金蛋子的嫁接有2个最重要的问题，第一是母本，母本状态好，营养充足，会很快发芽。第二就是接穗，接穗健壮，选芽点大一点的棒木质化枝条最好。原来用过非常嫩的枝条嫁接，成活率也是非常高。这个大桩目的是做母本，所以不考虑造型，以后用来做景观树，不需要的枝条用来扦插下载。嫁接好了，拉到每天能晒半小时的地方，
自封带防水很方便，但是有点信不过。铝线拧紧一点，预防带子被吹飞。活不活1个月就知道了。嫁接了5个枝，你觉得能活几个呢？如果你不会剪，就不要去买这样的桩。这个盆是个公的，这个盆怎么会没有孔啊？把土刨到这个程度的话，它下面还是有内容的。之前藏的膜都还没撕开。这种桩怎么做呢？你必须先看根，把根看明白了，先把这个土刨掉。刚刚是埋到了这个位置看不清，那现在把它刨掉以后，露出了它漂亮的根脚出来。哎，你别说，还有点意思。所以第一步一定是先刨根，刨完根以后，我们现在要定一个方向，现在要定重心。定重心怎么定呢？先看一下它重心是往哪边的。放下来以后，这里这个枝条太靠里了，外面有一个小枝条，那我要把它剪掉一个，它没空间了，就把这个剪掉，这样就有了一定的空间。你看这个重心要这样摆过来一点点，这样的重心就会更稳重一点点。但是现在杂乱，对不对？杂乱呢，就把杂乱的这些枝给它剪掉，太重了这一堆。你看这边是空的，这边如果东西太多会太重，所以把这边剪掉。剪掉以后再来看看效果怎么样。那么这边来看就越来越清爽了。杂乱的枝条就太多了，一级枝的过渡还不够这一点点，有点感觉了吧？我1不做2不休，直接从这里把它切掉，明年重新放养。这个枝条不要它，直接把它切掉。这枝立得太开了，要给它收回来一点点。今天因为我们在俱乐部群里有位朋友问我他的作业做得怎么样，那我就跟他说了，2个线条一定要一顺，不要去搞得一个往东一个往西，一个往左一个往右，一定要顺。顺过来以后，它才会有那个和谐的感觉啊，才会是一个风格。一个盆景它就是一个画面，一个画面只能有一种声音。如果说不和谐的话，它做出来就会不好看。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一定要找到那个节奏感啊，它是往哪个方向的，它是哪个感觉的，不要一棵悬崖，一棵丛林，一棵矮坝，几棵桩种在一个盆里会非常的杂乱。这个线条都是一个方向的线条，这样做出来的盆景呢，这个协调性会更统一。那我们为什么要去放养它？过度不够要放养，对不对？那放养到底要放养哪里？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啊，在你不了解角度的情况下，千万不要去放养，因为你放养的东西很有可能是不对的。所以先学会角度，再去养桩。像这棵养了3年2年，如果说这个枝条不对，那你不就白养了吗？啊，所以先学哪里要养枝条，先学它哪里要养到多粗，哪里该留枝，哪里不该留枝，也就是我们的造型课要先学这个，再开始去放养。有个朋友干盆景好几年了，1分钱没赚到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前几年价格好，舍不得卖，现在的价格连人工费都不够了。尤其是今年价格没了，客户没了，拍视频也没人看了。这个朋友不是个例，很多同行也感受到了不同程度的压力。到这个阶段藏着盆景行业最大的机会，我说5个点，你听听看是不是大机会来了。第一，买桩是不是便宜了很多，投资成本降低了。第二，资质较差的同行正在逐步被淘汰，虽然蛋糕变小了，但竞争力也变小了。第三，客户越来越懂货，好货越来越受欢迎。原来好货都在圈内流转，现在流通性变强了。第四，从业者越来越多，能找到人才的机会也会越来越多。第五，盆景行业 AI 替代不了，但是 AI 却可以作为丰富的视频创作助手。如果你还在卖素材，门槛低的区域，请尽快来升级，因为盆景行业的内卷只存在于那些不专业的园区管理、不专业的销售模式以及没有健康的现金流。陆品记从业多年，对市场的洞察和未来的规划非常清晰。这个大机会面前，我要找100个对盆景技术、流量获取、经营模式全方位提升的同行，以终身培训的方式，1对1手把手的教。我只为结果而培训，根据你的实际情况制定专属的升级方案。详细内容可以来看直播了解，或者点击下方链接报名。种羊蹄甲树桩只要按以下步骤，想种死都难。纯技术帖建议点赞收藏备用。第一步，用多菌灵加杀菌剂洗桩，清洗不要超过1分钟。桩体泡太久，水分太多，容易发芽不生根。注意，不需要添加任何生根剂。第二步，晾干树桩表面的水分，因为有水更容易发霉。第三步，不需要生根的地方用最薄的保鲜膜裹起来，质量太好的膜看到发芽需要挑开膜让新芽长出来。第四步，大颗粒土垫底，再铺小颗粒土。
风化土、赤玉土、粗河沙都可以，一定要使用树土，绝对不能加肥。第5步，直接上盆浅种，做好固定加上土，羊蹄甲桩体漂亮，只要发芽就可以观赏。第6步，用滤网加高围，加高围可以保湿保温，生根会更多。第7步，浇透水，以后3天左右浇一次就可以，盆土不要太湿，保持半干半湿的土，生根效果最好。羊蹄甲种植，任何一个角度只要有树皮的地方就能生根，一直号称不死神树，落地生根。羊蹄甲的大桩更容易活，只需要做好高围，不常磨也能成活。最难得的是这种整块的大桩，羊蹄甲又名金丝红木，生长缓慢，大块的桩体基本都是几百年的老桩，越大的桩越值得收藏。好看好活的羊蹄甲你喜欢吗？记得点赞收藏，我是李香炉，我们明天再见。荀子盆景养不好的朋友注意了，我花了3年零8个月的时间，做了认真的研究分析、观察实验，亲身总结了3685个字的米叶珍珠荀子专题课程。从荀子的光照要求、温度管理、浇水管理、湿度控制、土壤选择、施肥管理，还有荀子的修剪、荀子的放养、花期果期管理，包括换盆等10个方面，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地编辑了一套视频课程。细节决定成败，接下来的1个月还会继续用更多的实践操作来完善课程。相信看完这套课程，即使是新手也能把荀子养得满树是花、满树结果，还能修剪出满意的造型。点赞关注的朋友晚上直播领课程，会员朋友俱乐部领课程。感谢大家一路支持，关注度笔记，一起学盆景。我是李香炉，我们明天再见。100块买的树桩，5年能翻20倍。你别不信，5年后养成这样，应该不止20倍吧？视频有点长，点赞收藏，多看几遍，你也能学会。100变2000，第一就是选桩。购买之前要想好做什么造型，用多大的盆，大概几年能够成型。有的桩好看不好栽，不是太费盆就是太费土。第二，选卖家，尽量选择小卖家，就是那种一天只有几个桩的卖家，卖家每天挖多少卖多少，树桩就很新鲜。如果选择了量大桩多的卖家，虽然选桩的机会多，但也有风险。抛开中间商赚差价的问题不说，量大的卖家一般都是收回来再卖，收桩是要积累起来的，挖桩人挖到一定数量才会卖给他，然后他再卖给我们买家，卖不完的桩就会慢慢卖，卖个10天半个月也不是不可能。整个流程下来，树桩哪个新鲜哪个不新鲜，又有谁知道呢？第三，看价格，好桩贵，渣渣桩便宜，但1分钱1分货的铁律在盆景圈不太适用。怎么确定有没有买贵了呢？给大家一个参考标准，就是成品以后至少翻10倍，哪怕20块买的渣渣桩，几年后都能做到200块以上才值得购买。比如一颗好桩300块买的，如果没有能力做到3000块，一定是买贵了。不是卖家价格过高，就是自己能力不足。所以买桩一定要量力而行。盆景的简陋就是你看到了别人没看到的未来，而且需要老板都没看出来才能捡大漏。第四，栽桩技术。栽桩技术可以翻看上一条视频。买生桩空间大有未来，但有一定风险，栽不活，时间和金钱就全浪费了。当然生桩不可能全活，要能接受种死了的结果。我觉得消费能力不是看能不能买得起，而是看能不能接受失去以后的结果。栽活了更好，栽不活没什么大不了，玩盆景不就是玩个好心态吗？第五，快速成型的方法。玩盆景成本最高的是时间，钱没了可以再赚，时间没了就真的没了。如果种很多年的树桩都没有一个好看的造型，是一种巨大的损失，费钱费场地费时间，还影响心情。曾经见过几个朋友买了下山桩，直接种了观赏盆，用很少的土来种，这种种法这辈子都别想成型。这里推荐一种直接上观赏盆种植的方法。首先选择合适的花盆，可以稍微大一点点，因为要预留出以后长叶子的空间。底土一定要放得厚一些，留出长根的位置。树桩的角度一定要提前固定好，这个角度直接影响着未来的构图。建议大家多看几遍构图课。这点土栽桩显然是不够的，必须再给它加一个高围。高围一定要用透气排水好的材料来做，因为加上高围，土太深，底部的土就容易积水，刚生根湿长叶，湿度太大是不容易长根的，水太少又不容易活，所以用滤网做高围是能平衡干湿度的一个好办法。当然，土必须是没有营养的颗粒树土，风化土、赤玉土都可以。根据多年经验，加高围的种植方法比传统生种的方法成活率高1倍以上，生长速度不止高1倍，后期等生根发芽后把根系养壮，一般需要2年左右的时间。因为土多根壮，生长速度也会更快，所以高围土2年以后再去掉。在我们云南玉溪，栽桩高手都用这个方法，
可以快速养出基础造型。等根系从下方盆底穿出来后，下面再继续套盆养。这种方法可以3到5年不用换盆。我3年前种的下山庄金蛋子，按这个方法现在已经基本成型。今天分享的内容适用于大多数品种，记不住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慢慢看。栽桩角度、重心、方向等问题，多看几遍盆景构图课，对你一定会有帮助。这种金蛋子怎么玩？便宜又常见，还能出精品。希望这条视频能够帮到有耐心玩桩的你。原来品种价格炒上了天，最近好像一夜之间，大家对金蛋子品种失去了兴趣，正好可以抄底。很多朋友买来金蛋子直接换观赏盆，巴不得马上让它变得漂亮。但是素材就是素材，一定要有耐心，过早换观赏盆很有可能永远都不会成型。第一步要先修根，根盘是盆景最重要的部分，而想要养出漂亮的根盘，必须用巨大的花盆。须根要变成粗壮的根爪，至少需要3年。希望3年后你还在玩盆景。而第二步养枝条，造型先不说，粗度高度必须到位，想要把枝条养到位也需要3年以上，而且还不能让它挂果太多，也就是说让它难看3年才叫盆景的半成品。玩这种桩就得预算5年时间。这个枝条已经线丝，拆掉重新固定，剩下的交给时间。铝线勒痕只能慢慢愈合，说实话，金蛋子一旦出现勒痕，基本上不可能愈合。这个新型的品种我很喜欢，但是桩型就太差了，过渡只能靠暴力改造。经过修整稍微好了一点，枝条留取到位，以后也能出个不错的文人盆景。给它换个大盆，3、5年后也能上台面。如果接受不了这种大盆养护，也等不了3年时间，还不如直接购买成品。你觉得呢？